玩游戏到河边就可以看到我悠游的样子。好，圣诞节快到了，古话语宝宝想送大家一张圣诞卡。想知道卡片上的内容吗？赶快拼拼看。要拼图了，对不对？你们怎么那么安静？一般到这时候你们不是开始举手了？好，不拼哦，那我拼哦。好，开始举了啊！姚汉，不然拼拼看吧。一次2个好了啦，这样你们可以互相上来研究啦。来，那个新美跟他好了，走好，现在。确定吗？确定？真的吗？然后你同意哈？看第2张已经拼了，我帮你调适合的句子。差不多这样哈，可以吗？好，然后2个掌声鼓励，完成了。好，再来还有谁？都没有，那我来拼了。来，雅君跟齐恩。宝宝在看你，都不理他。确定吗？确定。有看到什么？除了古话语，还看到什么？圣诞老公公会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圣诞老公公带着古话语哦，把古话语这个珍贵的礼物送给你内心哦。好，谢谢他们，掌声鼓励。再来。好，少爷。为什么？我想玩啊。你不要放这一张啦。我觉得他在这个位置啊。在那边。好。好，掌声鼓励。好，再来，同学帮老师关一张。好了，我不跟你了。你喜欢哪一张？没有喜欢的，好吧，那就挑一张不讨厌的。放那边是不是？好，什么东西出来了？雪人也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跟你们 say hello 咯。好，那这是最后一张，对不对？刚刚谁没有出来？圣乳啊，圣乳帮我放上去。你要告诉我有一个英文字是什么？你有没有看到？你先告诉我有几只古花鱼？3只。好，拼出来英文字是什么？我这边有教哦。Merry Christmas 什么意思？圣诞快乐。所以要祝你们圣诞快乐，好，掌声鼓励。好，他送了你们卡片，对不对？不能只有这样啊。跟我玩游戏，当然是要学一些东西咯。好，所以现在老师想要请你看一下。好，有没有看到旁边有格子？有，对不对？面积。你先看一下哦，它旁边有格子咯。你先观察一下，它大概是这个什么形状？是正方形。对。你先观察哈，然后我让它格子变清楚一点。好，格子应该清楚了吧？可以看出来这边有多长吗？假设一格，我还没有规定公分数哦，不好意思。假设老师规定这样子，一格是1公分，这样一格也是1公分。可不可以告诉我这边要多长？这一段。你去买7公分哦，它一共有几格？7格，所以这一段是7公分 ，OK， 很好。那这一段呢？先说，这一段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段也是7。好，很好。那老师想要利用这张卡片呢，教你们计算周长，就是想要让你们算看这个图形的周长是多少。不过因为时间的关系呢，我们就下一节课再跟同学们玩游戏。
好不好？可以吗？好，还没跟上课之前，老师要问你哦。我们今天呢学到除了计算长度以外，最重要的是，我们现在学校在做什么活动？护溪活动。那为什么我们要做护溪活动？老师说，我们这里太小鱼了。听说有很多都会抓鱼，要放一些新的鱼进去，然后它长大就会生宝宝会更多。所以我们要保护它们，对不对？告诉你呢？都被我们知道说要保护它们，不要再吃。好，有害。捕过鱼要捕过。捕过鱼哦，捕过鱼也要啦，不过我们现在先针对捕花鱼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先